下来。我想这个是在整个生生用平板跟那个教学软体这边呢、啊，我们这边数位办公室这边呢、啊，一起共同来完成。那也跟系统这边呢、啊、一起共同来合作。我想那个整个平板的采购是系统这边，那教学软体跟师资的培训呢、啊，那是我们张经国这边来负责来那个整个后续的一个规划。那可能还是要请各位回去转达一下哈、哦。我们在上礼拜有一份功能下去，就是我们那个 iPad 到各校去以后，因为我想各校在座的可能是培训老师，或许都是请回去转达一下哈、哦。那个所有的 iPad 都有做 MDM 的管理，就是后端的管理。那我们在上礼拜五，我们从我们学校的后端去捞出来之后，我们发现有一些学校，iPad 从百分配发到现在哈。完全都没有开机，那个都会裂孔，因为那现在 MDM 嘛，现在那个科技的产品，你到底有没有在使用，那个都裂孔进去了。所以我想接下来那个教育部在12月份呢，他也会去从 MDM 的后端呢去看，去后台去看的，看各校使用的情形了。他不希望这些设备放下去是好像摆设用的，就放在那边，或者是藏起来，那或者是锁起来。我想这个是浪费一个教学资源。我想这一点呢，请各位老师回去以后能够转达一下哈。我们到南投县这边呢，到12月8号哈，我们在12月8号的时候，我们会再去捞各校的在相关的那个连结里面可以去下载使用。我想这个非常感谢台中市的资讯辅导团呢，提供给南投县的使用。那我们这次南投县的教学软体采购里面也有采购一部分的，就是各位以前我们在电脑教室，我们在那个教科书啊，会采用那个电脑的教材的。那现在我们是直接跟那个厂商直接买版权，就让各校都去自由去做下载。我们买了3套的一个软体哦，包括像 MicroBit 跟那个小创科那这个，我们会提供给各位来各校来做使用。那今天这个今天的演习，我想非常感谢那个杨校长呢，杨世宏校长呢，在整个经费上的一个支持。那在整个经济计划这个推动上面呢。那个施总校长非常的用心啊，那我想在课程开始之前呢、啊，我们是不是先请那个施总校长来为我们说明一下？来，我们掌声来欢迎一下我们那个施总校长。好，谢谢哈。那今天两位讲师，还有我们江校长，还有各位啊来参与的哈伙伴哈，大家早安哈。那很高兴哈，这个场次啊，就是我们彰新国小将要来承办啊，总共有4个场次。那刚刚家长提到，我们今天主要是4年级啊，这跟台中市合作之后的四上的一个课程哈、啊。那好像明天是4下，哈、啊，我没有分呐、啊，就是说，如果说你有需求的话，明天也可以再来参加4下啊。对对对，那我想我就不要占用太多时间哈、啊，我们整个会议哈、啊，整个演习的时间，我们就把时间啊交给两位讲师哈、啊。啊，我们再次欢迎啊两位讲师，谢谢。好，我谢谢施总教授。那接下来，我们就先请那个钟琦老师先来做那个课程的分享。让我们欢迎一下台中市资讯辅导团的讲师，我们掌声欢迎。谢谢大家。我是大甲华龙啊，大甲开车过来。